高雄有一寡传统的大菜市，这附近是真歹停车，去年违规的就超过1000件，这也影响到民众来买菜的意愿。有真侪贩仔拢表示讲，这生意是愈来愈歹做。高雄真金市场透早拢有民众来买菜，不管是奥多麦也是汽车，大家拢违规停伫红线。为少人为着方便，赶紧落车买人就紧走。摊商表示，最近因为警察每1点钟就会来开单，为种人客感觉无方便，就无买来啊。生意是落到剩到2成，因怨叹生意歹做。下面骑车敢若会晓开车，啊，就遮都停的人就拖伊啊。即马无拖，伊嘛甲你搭单爱罚钱。春桥2成尔呢，即马都拢无生意啊。要方便啊，买一个菜就随走啊。基本上，大家违停的机会会较大啊。真金市场过去有停车场，为前年拆除起大楼了后，赛车来买菜民众就常常违停。根据交通大队统计，唔那真金市场，包括内围市场、自由黄昏市场、股票市场。去年甲今年违规停车案件拢超过1000件，民众讲，大家拢会贪着方便，买就随走。会家车停伫停车场的民众也是少数。高大表示，因也是会以劝导民众为主。一定爱守法的啦，因为法规就伫个放伫头前，啊，咱守法是对咱家己好，嘛对一般的民众迄个安全嘛是有好的。附近有停车场，也是有停车格啊，就是把车停好。而且我嘛建议你较少人来，嘛当坐公车，也是骑 U bike， 这拢是足适当的方式。针对传统市场违停的状况，交通局表示，伫真金市场周边300公尺有881架车位，路边阁有102架。未来建议找适当的空间设停车位，呼吁民众应该爱守法停车。记者钟义辉、傅昭勇高雄报道。